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相遇的时候，林昭城下了一场百年难遇的大雪。那时，我和母亲流浪多年，无家可归。母亲，醒醒，下雪了。我求求你，求求你，姑娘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救救我母亲！母亲，我没有钱了，可以去医馆了。走，儿子带你去医馆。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，母亲！抱歉，我记不太清了。没关系，我讲给你听。到那时，我才知道，你就是林昭长公主。我想了很多方法找你道谢，但都难以近身。直到我看到你写了许多面首游记，我假扮面首混入府中，却目睹你不为人知的一面。住手！没事吧？你念我救了你，便要赐我钱财放我出府，但我不愿。我想留在你身边，想知道你悲从何来，为何要过着这样的生活？姐姐身体这么柔弱了，这都站不住了。来，姐姐，我扶你一下。这是怎么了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我故意的呢，真是。阿叔，你没事吧？姊妹欺辱你，宫人见你避之不及。我想不明白，没事了。你那么好的人，为何却无人肯坚定地站在你的身边？若你不肯有子嗣，执意仅留贺川一人，那就别怪父皇心狠，你将沦为和你母妃同样的下场。父皇，女儿求你了，父皇！拉出去，叶天思过。是。你的精神愈加崩溃，你拒绝了君上赐你的面首，只要我陪在你的身边。公主，甚至当面忤逆了君上，万万不可！君上，刑罚、毒药，君后见你落难，恨不得将你除之而后快。无论你受了多少伤痕，都不肯向君上低头认错，直到他真的下了死手的那一刻。竟敢在宫里杀人！快去禀报君后！阿叔，我是不是快死了？为什么我的眼睛里只能看见红色？阿叔，如果你只能看见红色，以后我们只穿红色的衣服，这样就看不到血了。
君上终是不忍，将你从掖庭里放了出来。而他早已查出我是子商王赶出家门的私生子，并痛恨子商王。他为了日后收复子商，收我为义子。从今以后，你就守护在公主的身边。谢君上。以朕义子的身份，你是公主的兄长，朕封你为承恩后。我为了能够留在你身边，答应了君上。谢君上。我从掖庭出来后，看见血液就会变得疯魔，无法自控。什么都是红色。阿叔，为什么我穿任何衣服，身上总是布满着血迹？我看到的都是红色。哥哥，我好害怕有一天我又被他们拖到掖庭，怎么办？阿叔，我已经将那些人全部给杀了。这样，我们日后就只穿红色，就看不到鲜血的颜色了，好不好？有了这样一层身份，我可以凌驾所有人之上，但唯独不能在阳光之下靠近你。那么，我就做你暗处的影子，一生一世，如影随形。阿叔，哥哥，下雪了！你看这些，多美啊！哥哥，此等良辰美景，有你陪在我身边，再苦也都值得。阿叔，如今我一人可敌万人，而你一人可敌我。哥哥，此生有你，我亦无憾。我的故事讲完了，希望你从此以后放下执念，为自己而活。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他现在在哪里？我想他日日夜夜，我无时无刻都在想他，从来没有停歇过。抱歉，我不能说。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知道我不是他？从我不想再欺骗自己的时候。这样的日子着实太难熬了。哥哥，若有来世，我不想活得这样苦了。若有来世，我会在奈何桥上等你，我一定会带着你去寻遍这世间所有的天。那就说好了，无论是今生还是来世，都要和我一起。
的脸，好好活下去。放心，我一定会完成我们共同的心愿。文言说，我会替你好好活下去。你是何人？我是来要你命的人。我要把你们这些行凶暴虐之人一个一个，全部送去祭奠我们紫烧王府的数百冤魂，包括你的父皇。口气倒不小，小姑娘，你有这个能耐吗？我没有退路。你想杀君上？好啊，或许我能助你一臂之力。你说什么？君上是你的父皇，对你的恩宠天下尽知。是啊，他给了我至高无上的地位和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，但他也给了我生不如死的痛苦和日日夜夜的煎熬。你猜，他那一身刀枪不入的血灵之气从何而来？是用我母妃的命献祭而来。他待我好，也是因为我可以强化他的血灵。他赏我男宠，是因为我可以为他繁衍子嗣，待我生下孩子之日，便是我献祭之时。哥哥，谢。我们可以合作，告诉我你想怎么复仇。我想成为你。好，我给你。而你还我一个自由之身。你不后悔，我绝不后悔。那日，我们互换了容貌，装扮成对方的样子。从此，我便成为文言书。终于不是文言书了。你快走吧。不过我得提醒你，若你将我们之间的秘密公之于众，我会毫不犹豫地杀了你。
你放心好了，从今往后，我只想与心爱之人寻无人之境，共度余生。我希望未来有朝一日，可以明君继位，天下大安。阿叔，发生何事？河川，阿叔，你怎么样？有我在，别害怕。差一点，只差一点，我们就可以自由了。公主，按照你的吩咐，将那些面首遣散了。好，你也离开吧。公主，君上不守约定，杀害了我的妹妹。从前，为了护住妹妹的性命，我的双手早已沾满肮脏的鲜血。公主，君上血灵之气渐弱，你又没有子嗣，他一定会将你入殓。别赶我走，就让我留在你身边，保护你，好吗？你留在我身边，你是想报仇吧？起来吧，备马，我们进宫。是。报公主到。见过父皇。父皇，明日是母妃的忌日，女儿在府中备了酒菜，想邀您一同前去。小叔啊，你母后已去世多年，恐怕连适合模样都记不住了吧？可是，女儿从小就没了母妃，如今开府已久，父皇却从未到场。这偌大的公主府，总是冷冷清清。姑教过你的，要适当的舍弃这些儿女情长，方能成大事。父皇，您就答应嘛，就一次。你这丫头，好，明日啊，姑会到场。谢父皇。安营卫，属下在。你带一支精兵，潜入公主府。明日我去公主府，若有任何异动，格杀勿论。是。都下去吧。是，公主。你走吧。
你可以不走，我来就是想告诉你，父皇现在正在姐姐府上。你们几个守在这里，任何人不许进去。是。暴君，我终于可以取你的性命了。小叔，你想与父皇作对吗？父皇，我的父亲早就死在紫商王府那场屠杀之中。你是，不管你是谁，有胆来杀国，就要做好死无全尸的准备。寥寥世间，万千挂念，多少如愿。问了千遍，谁在撰写你我夙愿？睁开双眼，你的笑颜似水流年。沧海桑田，愿余生可与你长相恋。不惧风也愿你我之间，世间欢随遍。若能如愿，你我之间，永远当终点。面对的深渊，你我之间，何惧这梦魇？终一天，沧海不变，容我再不听你笑颜。睁开双眼，你的笑颜似水